好，各位同学，大家好了哈，我们继续介绍我们的拉式转换哈，拉普拉斯转换。好，那我们跟各位同学介绍一下我们之前所介绍的东西。好，第一个我们拉普拉斯转换的公式哈，它的定义。好 ，f of t 的拉普拉斯，就是从零积分积到无穷大1的负 st f of t dt。好，那我们这个出来是 s 的函数，所以我们有时候会把它记成大 f of s。好。那利用这个公式，利用这个定义，我们把给带进去，得到的拉式转换就是 s 分之一 ，t 的 n 次方的拉式转换就是 s 的 n 加1次方分之 n 阶乘 ，n 阶乘就是 n 乘以 n 减1，一直乘到1，像5阶乘就是5乘以4乘以3乘以2乘以1，那种5阶乘，那的 at 把它带进去，的 at 它的拉式转换就是 s 减 a 分之一，cos omega t 的拉式转换就是 s 平方加 omega 平方之 s， cos 是 s，sin omega t 的拉式转换是 s 平方加 omega 平方之 omega， sin 是 omega。那 cos h 的 omega t 的拉式转换是 s 平方减，那上面也是一样 s， cos 是 s。sin h omega t 的拉式转换是 s 平方减 omega 平方之 omega， 那这个 s 要大于 omega 的绝对值，那这个出来要是正的。之后我们讲线性。性质就是 a f of t 加 b g of t 的拉式转换，先相加再取拉式转换可以变成拉式转换再相加，那这个就是线性的特性，那之后呢，我们介绍的 at 乘以 f of t 等于 f of s 减 n，那这个的意思就是说，当你要求的 at 跟 f of t 很难求的时候，这两个相乘求不出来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先求f of t 的拉式转换，那我们求出来就是 f of s， 求出来就是，那之后我们再把的 at 给带进来，的 at 给带进来，你只要把所有的 s 改成 s 减 a， 那这样就可以了，那这个的性质就是这样，两个函数相乘，其中有一个是的 at， 两个函数相乘的拉式转换，就是 f of s 减 a， 那这个它的用法就是这样子用。那这个就是我们之前所介绍的。那我们这一单元我们来介绍第44微分的拉式转换。好，我们来看一下微分的拉式转换。那假设 f of t 的微分，它的拉式转换。f of t， f of t， 它的微分的拉式转换，那微分的拉式转换它可以变成 f of s 减 f of 0，那这个证明在课本有，你们自己看一下那我们这边不介绍证明。一个函数的微分，它的拉式转换就是等于没有微分的，这个是没有微分的拉式转换乘以 s 减 f of 0，这样有没有问题？这个是没有微分的没微分的这个是没有微分的拉式转换。那由这个特性，我们要怎么用这个定理呢？假设你要求，假设你要求 f of t 的拉式转换，很难求，那要求 f of t 的拉式转换是很难求。那怎么办？那我们有时候我们可以利用这个性质来把 f of t 的拉式转换给求出来。那很难求，那我们就把它微分一次看看，看它的拉式转换能不能求得出来。假设微分一次的拉式转换可以求得出来，假设我们求出来是 g of s， 微分一次的拉式转换我们可以求出来，那这个时候因为微分的拉式转换可以等于这个 f of s， 那这个是没有微分的拉式转换减 f 用0带进去，f 的值用0带进去，这个就是 f of t t 用0带进去，那我们是要求这个 f of t 的拉式转换，那这个就是我们习惯就是 f of s。求这个也就是求这个，有没有问题？那你若很难求，我们先微分一次，
把它求出来了。哎，那 fs 就变成怎么样呢？就把 f0移项过来 ，s 除过来，哦，所以我们就可以求出来了。哦，所以我们要求的内容，我们就可以把 GOS 加上减移项过来变加，再除以 s， 那这样就出来了。有没有问题？这个性质晓不晓得怎么用？我们再讲一次了哈。一次 f(t) 微分的拉式转换，它这个就是 fs 减 f0，那 f0就是 t 用0带进去的值，那 fs 就是我们 f(t) 的拉式转换，所以我们假设如果要求 f(t) 的拉式转换，也就是要求这个，很难求，很难求。那很难求怎么办？我们先把它微分一次看看，微分一次看看求它的拉式转换看好不好求。如果很好求的话，我们就微分一次求它的拉式转换。那这个拉式转换的值，就会等 sfs 减 f0。那我们要的就在这边，所以你把 f0移项过来，减变加 s 再除过来，那我们答案就出来了。这样没问题。这个性质的用法就是这样子。那这个是一次微分，那我们如果是二次微分呢？二次微分的拉式转换，二次微分的拉式转换就是 s 平方，这个性质我们证明，fs 减 s f0减 f 一次微分0，那这个就是二次微分的拉式转换的公式，所以我们把它写到这边，把它写到这边。微分的拉式转换，那我们就一次微分的拉式转换，一次微分的拉式转换就是 fs 减 f0。那么二次微分的拉式转换呢？那这个就是二次微分就是 s 平方，fs 减一次为一个 s f0减 f 一次微分0，有没有？那如果三次微分的拉式转换呢？叫 s 三方，就是跟着这个下来 ，fs 减掉三方变平方，f0减掉变一次方，一次方微分的减f 二次方微分的有没有问题？那四次微分以此类推这样有没有问题？那这个定理的证明，各位自己看一下课本。好，那我们举几个例子给各位看一下你们看一下讲义的第一题我们要求 sin 平方 t 的拉式转换，我们要求 sin 平方 t 的拉式转换。那 sin 平方 t 的拉式转换的话，它有两种做法，两种做法。那我们先用第一种做法，那我们用背角公式，背角公式，那我们知道以前，第一种结合我们用背角公式，因为 sin 平方我们可以用背角公式，三角形的 cos 2t，cos 2t 的话，各位还记得等什么？1减2倍的 sin 平方 t， 对不对？那我们用这个背角公式，我们就可以把 sin 平方 t 的拉式转换给求出来。好，那我们这个移项过来，这个移项过来变成2倍的 sin 平方 t 等于1减 cos 2t， 有没有？好，那我们把2除过来，sin 平方 t 就是等于1/2减掉1/2 cos 2t， 有没有问题？好，两边取拉式，所以 sin 平方 t 的拉式转换就是等于1/2的拉式转换减掉1/2，我们可以把它提出来 cos 2t 的拉式转换，这样有没有问题？好，那我们2/2的拉式转换，那我们2/2可以移到前面来，就变成1。那1的拉式转换，1的拉式转换，2/2可以把它移到前面来，变1/2，1。那1的拉式转换多少？看隔壁，s 分之，对不对？所以就2/2乘以 s 分之，有没有？减掉1/2
cos 2t 的拉式转换 ，s 平方加 omega 平方2分之 s cos 10。好，那我们答案就出来了。对，2s 分之一减掉，好，2乘以 s 平方加4分之 s。没问题。好，那我们这个第一个做法，第一个做法，我们可以用三角函数的倍角公式可以把这个sin平方给求出来，这样没问题。第一个做法。那假设你忘了这个三角函数的倍角公式，那我们就可以用另外一个做法，另外一个做法。那另外一个做法的话，我们就要用微分的公式，f prime of t 等于 s f of s 减 f of 0，我们用这个公式来做，这个公式。好，那我们要求 sin 平方 t 的拉式转换很难求，求不出来，怎么办？我们先微分一次，先微分一次，微分一次。那微分的话，微分通常都比较好做了积分比较难微分比较好做。微分的话，我们就先看最外层，那这个是最外层是什么 ？sin t 的平方，对不对？这个就是 sin t 的平方，那最外层就是平方，对，最外层就。那它的微分就是2乘下来减1里面的照抄所以微分的话就是2乘下来，那里面的照抄里面的叫 sin t，那2减1变1就是 x 平方的微分乘下来减1。好，那你发现里面不是 t， 所以里面还要再微分一次 sin 的微分 cos， 对不对？那这个就是我们 sin 平方 t 的微分那这个就是2倍的 sin t cos t， 2倍的 sin t cos t 就是 sin 2t， 对不对？sin 2t， 有问题？好，那我们先求这个的拉式转换，先求 sin 2t 的拉式转换，我们就可以求了。所以我们求sin 2t 的拉式转换，那 sin 2t 的拉式转换等于什么 ？s 平方加 omega 平方2的平方分之 omega 有没有 sin 的拉式转换？s 平方加 omega 平方分之 omega， 那这个是 sin 平方 t 的拉式转换那我们带这个公式你们看一下这个我们 sin 2t， 那 sin 2t 就是。sin 平方 t 的微分微分，所以我们这个微分就是这个微分的拉式转换，这个就是 sin 平方 t 微分的拉式转换这个会等于什么呢？会等于 s 乘以没有微分的 s 乘以 f 减 f of 0，那 f of 0是多少呢 ？f of 0就是 t 用0代那 t 是什么 ？f of t 是什么？我们写在下面。f of t 是什么 ？sin 平方 t 嘛，对不对？那 t 用0代 f of 0，所以 sin 平方0，那 sin 0等于0所以这个就会等于0所以这个地方就会等于0，有没有问题？整个事实就会等于0所以我们就后面的我们就不要管它所以我们就变成 s 平方加4分之2等于 s 乘以 f of s， 所以。f of s 我们就可以求出来f of s 就把 s 移项过来所以最后 f of s 等于多少？把 s 移项过来那再乘以 s 平方加4分之2那答案就出来，有没有问题？那这两个一定一样的你把它给通分那这两个会是一样那我们就可以把它给求出来所以这一题有2种做法，第一种这边用三角形的倍角公式把 sin 平方 t 改成 cos 2t。第二种做法就是先把 sin 平方 t 微分一次，微分一次，那带微分的公式把它给解出来，这样有没有问题？第一题有没有问题？
好，没有问题，我们来看下第二题哦，来看下例题了。好，你们看下讲义的例题2哦，例题2。我们要求 t 乘以 sin t 的拉式转换，啊 ，t 乘以 sin t 的拉式。好，那这个我们以后会有一个更简单的方法了哈。那现在还没教到，哦，那我们还没教到，我们发现我们没办法解，对不对？哦，这个没办法解，以后我们就有办法解了。到目前为止我们没办法解，好，那没办法解我们怎么办？那我们先微分一次哈 ，f of t 哈 ，f of t 就是等于 t 乘以 sin t。那我们先微分一次，好，微分一次，好，微分一次，我们看能不能把它的拉式给解出来。好，两个相乘的微分 f 乘以 g 的微分就是 f 微分乘以 g 加上 f 乘以 g 微分，对不对？好 ，f 微分 t 的微分等于1乘以 sin t 加上 t 不变 sin 的微分 cos， 有没有？我们发现 t cos t 的拉式还是没办法解，所以这个你取拉式，两边取拉式，这个还是没办法解。哦，所以我们再微分一次，哦，那这个是解题技巧啊，我们再微分一次，像 cos 再微分一次就会变成原来的题目了，哦，所以我们再微分一次，好，我们再微分一次，啊，那 sin 的微分 cos， 加上 t 乘以 cos 微分 t 的微分1乘以 cos 就 cos， 加上 t 乘以 cos 的微分负 sin， 好，那我们把它改一下，负 sin。好，我们微分2次，好，微分2次，好，那这个变成2倍的 cos t 减掉 t sin t， 我们微2次，我们发现我们还是没办法解 t sin t， 我们还是没办法解。可是呢，你们有没有发现 t sin t 就是我们的题目，哦 ，t sin t 就是我们的题目，所以我们这边取拉式的话。这个就是我们的题目哦，我们的题目，所以这个我们的题目拉式 t sin t 的话，我们的题目就是 FOS 哦，这个就是我们的题目。所以我们2次微分的话，这个就是我们的题目哦，那我们就可以有办法把它解开了哦。那我们来给各位解看哦。那我们把2次微分的公式写给各位哈，2次微分的公式哦，就是。s 平方 FOS， 这个就是我们要求的，对不对？这个就是我们要求的哈，没有微分的啊，减掉 f of 0，减掉 f 一次方微分of 0，有没有？好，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要求的。那我们要先把 f of 0给求出来啊 ，f of 0 t 用0把它带进来啊，所以 f of 0我们看一下多少 ，t 用0把它带 ，f of 0 t 用0带。哦 ，t 用0带，那就等于0，对不对？0乘以正的数等于0。好，那这边 f 一次方微分of 0，f 一次方微分of 0，f 一次方在这边 ，t 用0带 ，sin 0等于0 ，t 用0带，0乘以正的数都等于0。哦，所以这个也是等于0。好，所以我们发现，哦，这个等于0，这个也等于0。好，所以我们2次微分就剩下 s 平方 FOS， 对不对？好，那2次微分的拉式转换，2次微分在这边，好，所以我们要求这个的拉式转换，好，我们把它写到隔壁来。有没有问题？所以你们看2次微分在这里，2次微分的拉式转换，2次微分，也就是说这个的拉式转换，好，我们把它抄一下。哦，这个的拉式转换，哦，2 cos t 减掉 t sin t 的拉式转换，哦 ，t sin t 2次微分就这个，哦，带进来，等于 s 平方 FOS， 等于 s 平方 FOS， 有没有 ？FOS 就是我们要求的 t sin t 的拉式转换。好，所以我们
把它给放进来，哦，拉式转换把它给放进来，有没有？2可以提出来 ，cos t 减掉 t sin t 的拉式转换等于 s 平方 fs， 有没有？那这个 cos t 的拉式转换是什么？2乘以 cos t 的拉式转换是 s 平方加 omega，omega 是1，对不对？分之 s， 好，减掉这个是什么？这个就是我们要求的题目。那这个的拉式转换就是 fs， 我们的题目。那等于这个 s 平方 fs， 有没有问题？所以你看，只要把这个移项过来，好，那我们 fs 就可以求出来了。我们把这个移项过来，变成 s 平方加1，把它移项过来，两边都有 fs 提出来，移项过来，s 平方加1 fs 等于这个2把它乘上来 ，s 平方加1分之2s。好，所以我们把它除过来，所以我们要求的 fs 就出来了，就把它除过来 ，s 平方加1 s 平方加1就是 s 平方加1的平方 2s， 好，那答案就出来了，有没有问题？好，我们再讲一次了哈。像这一题的话，你发现有 sin 有 cos 的话，我们有好几个题目都是做2次，对不对？微分2次。像部分积分法，你们还记不记得 ？t sin t 的部分积分法也是一样做2次，做2次就会回到原来的，做2次就会回到原来的。我们利用这个特性，来解这种题目，那这个出现了好多次这种技巧，所以我们要求 t sin t 的拉式转换，我们目前求不出来，我们就先一次微分，发现 t cos t 我们也求不出来，再微分第2次，发现有 t sin t 跟我们的题目一样，那我们就是可以利用跟我们题目一样的特性，把它给求出来，所以两边取拉式，那2次微分的拉式，我们先把公式写下来，两边取拉式，两边取拉式，那我们就可以把它给解出来，这样有没有问题？好，没有问题，我们这个单元就介绍到这边。